来继续来到台中，一个29岁驾驶，可能是着急要到附近的素食店装便所，驾车停伫个路边，引擎也无切掉，手动也无扭，就落车了。结果这个车是厝顶动，驾驶看到冲到车前，要用身躯来动车，但是动无发力，就安尼目睭金金看这个车弄倒11台机车，搁甲一个过路的20岁查囡仔弄着伤。 ENG 什么状况？全被车都倒了。路边奥特曼倒几排，车主看到家己的车轰动弄倒，是真唔甘。刚弄几排奥特曼的，都是这台黑色的生活车。穿粉红色衫的查某人险轰动着，喊闪入去电话卡。也有一个20岁生有女子也轰动着伤。附近的警民到3共叫救护车，将伊送病院。 黑色生活车的车主是伊，29岁姓张的查甫驾驶，伊徛伫路边，规个人拢硬起。伊敢若是落车要去便所，无熄火，也无救手动啊，车雄雄家己驶行。一个人在前面推那台车，以为是被抢，结果是他手刹车没拉。代志都发生伫台中东区政府东路，这个点起车车，又搁是暗时7点过食饭时间，人是吵。驾驶落车无熄火，佮无救手动啊。 车直直出行，伊想要用身躯来动车，也动袂了个。附近的店家甲几路人拢带一个。未骑过下车，下车后车辆往前滑动，碰撞并波及路边是一台机车及一名行人，最后撞到一台小客车后停下。警察赶到现场，对现场的查甫人进行酒测。 伊无啉酒，就是落车时白起熄火，甲扭手动啊，才会造成车家己出行，连续去弄到11台奥特曼，甲一个过路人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